陈情未决，不忘156蓝忘机一个站立醒了过来，发现枕头全都被泪水湿透。蓝忘机坐在江城的车上，似睡非睡，迷糊中他似乎看见魏无羡第一次出现在他面前的情景。当时魏无羡到云深不知楚国学院的门口等他，一见到他就展开了他那一笑倾城的笑容。你好蓝院长，我是魏无羡。那一个笑容就像一个冬日的暖阳，照进了蓝忘机的心里，照亮了万年冰川的皑皑白雪。自此之后，这一轮暖阳不时来到他的身边，来融化那坚不可摧的积雪。一颗心握暖了一颗心，蓝忘机的冰川在魏无羡的努力下消融，春暖花开。在那一望无际的荒原中，开出了一朵怒放的雪莲。结婚了，有情人终成眷属，这本就是个圆满的结局。但现在看来，他们情路还有诸多的坎坷。魏无羡的笑容现在被禁锢在层层包裹的绑带之下，如果没有了他的笑容，蓝忘机将如何活下去？蓝忘机的眼角留下了一行清泪。蓝忘机在昏昏沉沉中飘到了一个地方，那个地方，那个夜里，月色如霜，青瓦寒凉，两袭白影在屋顶上相遇。嘿，又遇见你啊。那个魏无羡嬉皮笑脸的对那个蓝忘机说，那个蓝忘机面无表情，冷若霜雪地对他说，私自破结界，私自带酒，就是违反蓝氏家规。那个魏无羡说，第一次来到姑苏不懂蓝氏家规，还拿出一瓶天子笑来行贿。天子笑分你一坛，你就当没看见如何？蓝忘机说，行贿执法者罪加一等。蓝忘机一剑打翻了魏无羡的天子笑。魏无羡非常生气喊道，蓝湛，你赔我天子笑。两个白影在月光下如两只白鹤飞舞，你来我往，一招一式斗得不可开交，不分胜负。魏无羡心想，没想到这个小古板功夫这样厉害。蓝忘机心想，没想到这个不守规矩的他功夫居然跟我不相上下。两人不打不相识，月下以剑手谈，把对方刻进了心里。月下那双闪闪发光的眼睛在蓝忘机的心里一眨一眨地发亮。魏婴，魏婴。蓝忘机轻轻的一声呼唤，让江城不由泪下。到了蓝家别墅，江城轻轻叫醒蓝忘机，蓝院长，醒醒，到家了。蓝忘机微微睁开了眼，撑着坐了起来。江城打开车门，扶蓝忘机下车，把他送回静室。蓝院长，你先去洗漱休息一下，我在这等你，什么时候想去医院我就送你过去。江城跟蓝忘机说，谢谢你，你也去休息吧，我过去叫司机送我就行。蓝院长，我们现在是亲人，你不用客气。江城诚挚地说，要不你也去客房休息一下，要过去我们一起过去。蓝忘机想了想说，这样好，我们都稍休息一下再过去。蓝忘机把江城带到一间客房，然后就回自己的房间。看到房间里一片喜气洋洋，大幅的红衣双人罩还立在落地窗前，两个如花的笑脸正看着自己。而当下那个人躺在医院里生死未卜，蓝忘机不禁悲从中来，眼泪滚滚而下。刚才车里的那个梦应是往事他们初相识的情景，青春年少恣意潇洒的模样跟这一世没什么不同。那个聪明灵动的魏婴和现在的魏婴区别只是年龄，那个梦让蓝忘机看到了年少的魏无羡，同样的一眼万年过眼不忘。蓝忘机洗漱了一下就躺下，他心里想，我就睡一会儿，一会儿就好。然而他的人一沾到床上就完全沉进了黑暗，让他无法自拔。他看到了劫杀和掠夺，他看到那个莲花坞的覆灭，看到温氏剿灭仙门百家，看到魏无羡救下了温氏遗族，救下了温情姐弟。他看到了魏无羡坠崖时跟他说，蓝湛，放手吧。蓝忘机一个站立醒了过来，发现枕头全都被泪水湿透。他坐了起来，定了定神，想了想，明白过来，所有的一切都是前缘。他和魏无羡的姻缘和温氏的夙愿都是前缘，未了，今世重来。那么除了保护好魏无羡，还得想办法解除冤结，
才能过上平安的日子。香炉，叔父，也许只有叔父才会有办法解开这个魔咒。蓝忘机及时过去找蓝启仁，把自己刚刚梦见的情形讲给了蓝启仁听。蓝启仁听了一脸的凝重，他知道蓝忘机所说的都是真的，因为他也是从幻境中知道了忘线情缘，从而接受了他俩相爱的事实。问题是，他们蓝家已不是修仙的先祖，他想解除这个局也是无从着手啊。他没修仙，更不懂术法，该如何是好？看着一脸憔悴的蓝忘机，蓝启仁心疼不已，他安慰蓝忘机：忘机，你放心，叔父来想办法，一定会救无限。蓝忘机谢过蓝启仁就回客房，叫齐江城一起又回医院。魏无限依旧昏迷不醒，整个头部就包剩下两个鼻孔在出气。蓝忘机坐到床边，轻轻地叫着：魏英，我是蓝湛，你快醒醒。